3、2、1，开始。我也它静静地布满了这条街。声卡不需要了，话筒不需要了，耳机不需要了，这么多乱七八糟的线通通都不需要了。这样一台设备自带声卡，自带麦克风，自带监听耳返，直播唱歌一根线都不用插，还可以修音美音。你从天而降的。喜欢唱歌的你一定不要错过我们家这款蓝牙耳机。这款蓝牙耳机可以唱出 KTV 混响的效果，自带声卡，防风降噪，带有9D 立体环绕音，8重音效，并且自带内存卡，没带手机也可以听歌，充满电连续听歌100个小时。看见你和他走在一起，是不是早已将我忘记？相爱多年，伤的是自己，为爱留下了伤心泪滴。